日前，彭昱畅在社交平台晒出27岁生日会的现场照，工作室也贴心为老板准备了亲生微狗，真的是超级有心，还卡点送上生日祝福。生日当天，他身穿白色衬衫，外面搭配棕色花纹马甲，手捧鲜花，少年感满满，搭配上白色长裤，十分惬意浪漫，有一种甜甜的校园风气息。彭昱畅长相很柔和亲切，呈现出岁月静好的模样，上衣穿白色衬衣，别穿棕色马甲背心，坐在地上随意的摆拍，十分的青春元气。简简单单的白衬衫给人十分干净舒服的感觉，棕色花纹马甲绅士优雅，一头利落短发带着满满的少年感，可以看出在这件马甲的上方有一个可爱的小动物图案，显得整个人非常的青春俏皮。这件花纹马甲有一些非常有艺术感的印花图案，虽然印花图案的分布区域比较大，但由于风格非常复古，所以搭配起来反而显得非常的有叠穿的风格，整体装扮复古时尚。喜欢就订阅呗。